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张，在老挝万象做智能维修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空调的拆机。当我们需要搬家时，就会面临这个问题。我们知道，空调里面是有氟利昂的，有的朋友呢能找到专业的维修工，帮自己来拆卸，这个呢就比较方便。有的朋友呢，自己动手，锤子剪刀一起上。首先呢，我佩服这个敢动手的这个勇气，但是呢，这样做呢，动作呢就是不是很优美啊。其实很简单，我今天跟大家讲一下，每一个人都能够做得很完美。那么第一步呢，我们需要准备这3个工具：扳手、螺丝刀、内6角扳手。第二步，打开空调，把温度打到最低，现在26、25、24、23，最低呢16度。OK。第3步，我们来到空调的外机，先打开这个盖板，然后呢，这么轻轻按一下。接下来松开这2个盖帽，这2根管呢都有一个帽子。这里面呢是2个内6角的滑门，看到没有？这2根管，一根细的呢，一根比较粗一点。首先关掉这个比较细的一点，比较细的啊，这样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OK， 我听声音也已经差不多抽空了。好，已经扭紧。这个时候立即关机，越快越好，因为这个时候呢，那个压缩机比较费力啊，尽量缩短它的很吃力的时间。第4步，当你关掉这2个阀门以后，1、2关掉，然后呢用遥控关机以后，你看现在很安静了。这个时候你就可以随意的拆这2颗螺帽，随便的拆，把它拆开，就可以离开了。这个时候，这个铜管以及内机里面是空的，是没有氟利昂了。氟利昂全部都被收进了主机，随便拆，这样就离开了啊。第5步就可以拆掉电线了。在拆电线之前，你要注意2个问题。第一是要确定在室内机分机那边呢要把电关掉。虽然这里没有电，没有开机就没有电，但是还是安全一点啦。第2个注意的问题就是，一定要记得，如果你以后要装回去，就要记得做记号。这一条跟这一条，你可以把它们绑相同颜色的绳子，你可以用彩笔画一个什么记号，不同颜色的笔嘛，到时候你自己要装回去的时候就不会弄错，对号入座就可以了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下一期我们将介绍如何装机。谢谢大家观看，谢谢。